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Joanna澳洲生活。今天你开心吗？如果你要经常观看我的视频，你会越来越健康，越来越开心。今天呢，我跟大家分享一个什么好东西？那就是这个洋葱。我相信每个人都知道洋葱。以前呢，我在国内的时候我特别不喜欢吃洋葱。为什么？因为它的味儿特别冲。你说辣吧，它又不是辣椒的味儿。我很喜欢吃辣椒它不是辣椒的味儿。而且呢，你在切它的时候，最难受的就是不停的哗哗的流眼泪。所以我以前见着洋葱我就跑，我就不吃它。那么到国外以后呢，我就发现很奇怪，就是这边的洋人西人他们什么菜都要放洋葱。你比方说他们烤肉拌沙拉他们总喜欢放点洋葱在里面。我说这个洋葱难道这么好吗？因为洋葱很便宜嘛。但是呢，我觉得我要好好的研究一下。于是呢，我在研究洋葱它的成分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个洋葱可是个好东西。那么今天我跟大家分享一个洋葱的怎么样的一个吃法。我相信绝大多数几乎每个人都知道洋葱怎么吃这个炒菜拌沙拉都可以大家也知道洋葱分2种颜色，好像现在有3种吧，一种是紫皮的，一种是那种黄金颜色的皮的，就那种黄黄的皮的，还有一种那种白皮的。那么大家都知道了，这个紫皮的营养价值感觉是最高，因为我觉得紫皮的那个特别辣，所以我们就平常呢就喜欢买一些紫皮的洋葱。那么今天的吃法呢有什么不一样的？也就是用洋葱煮水有些人说洋葱煮水有什么不一样那么我今天不一样的就是洋葱皮一定要一起煮水为什么呢？因为洋葱皮里面含有很好的一种成分叫胡皮素当然我今天不单独的分享胡皮素的营养价值，我会单独的说，因为胡皮素的那个营养成分和营养价值是非常好的，那我会单独再做一期节目。那么今天这个煮洋葱水怎么做呢？当然首先我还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煮洋葱水有些什么样的功效第一个功效就是它排毒养生降三高因为它的营养成分和它的一些微量元素，它可以使我们的人体呢喝完水以后可以降血压、降血脂降血糖可以排出我们的毒素这是它的第一大好处。那么第二大好处呢，就是杀菌防感冒如果我们感冒了，就喝点这个水它可以杀掉我们呼吸道那个食道一些那个病菌，然后呢预防感冒，还可以治疗感冒这是它的第二大功效。那么第3大功效呢，就是它可以祛痰治咳嗽你看我专门有一期视频，就是告诉你就蒸洋葱水来那个去掉我们的长期的咳嗽祛痰这是第3大功效。那么第4大功效呢，它可以开胃助消化因为那个洋葱它有一个特别的气味，它可以刺激我们的胃，让我们呢胃口大开这是它第4大功效。第5大功效呢，它可以防止我们失眠如果我们睡眠不好的时候，我们就多吃点洋葱水呢，它可以镇静安神可以让我们失眠有所缓解。那么第6个呢，就是排毒养颜美容你看那个一排毒了就美容了这6大功效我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么今天这个洋葱煮水怎么做这个呢是我把那个上面那个头和下面都去掉了，然后呢我就把这个洋葱呢把它切成丝儿这个呢我是连皮一起，一定要把皮连在一起，因为皮的那个胡皮素的含量非常高，就把它切成丝儿。你看这个呢，就是我连皮一起，但这个皮掉下来的没关系，然后一起把它切成丝儿，就放在那个陶瓷的锅里，当然也可以用那个很好的不锈钢锅都可以哈。
然后呢，我就倒水，不要倒太多，我就倒上，稍微把它没一点就可以了，不要倒太多。就用来煮水。这煮开了，煮开以后呢，还要小火啊，大火煮开以后，小火煮15分钟。你看，15分钟啊，煮开以后煮15分钟，你看这就差不多了。你可以怎么知道呢？就是你看它的那个煮的时候啊，你就觉得那个很软烂了，而且它那个原来刚进去的时候那个洋葱是白白的，现在基本上是透亮的了，比较软烂了，这个就好了。好，我就关火。关火呢，就是我们就来喝。那有些人说了，说9安娜呀，你说你这个洋葱水这么好，那我想问一下啊，每天喝多少？我可以天天喝吗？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啊。每天呢，这洋葱水呢，就是可以每天喝，但是你不能够每天大量的喝啊。我告诉大家有些什么就是需要注意的，就是你大量喝以后，可能有些人会出现上火啊，他又会上火的现象。还有一些人呢，他觉得他的那个肠胃功能不舒服，这个时候呢，你就停一下。说实在话，一般我们呢不主张每天1年365天只吃一样东西，所以有时候吃一段时间你可以停一下。那么每天喝多少呢？你看我这个差不多就是60毫升，也就是这个汤勺哈，2小勺，每天60毫升，基本上60毫升已经不错了。就是一般你要是就是说是保健的情况下面，每天喝60毫升。如果你感冒了啊，你那个咳嗽啊，那个有痰呐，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每天喝2到3次啊，一次60毫升。那么什么时候喝呢？我一般是会在晚上睡觉以前喝啊，因为它可以让你的睡眠很好啊。晚上的时候让你的肠胃清肠排毒，那个效果就特别好啊。那么今天呢，我跟大家总结一下。洋葱水它的好处有6个啊，我就不再具体的说。一个最重要的是，洋葱水的皮一定不要扔掉，一块煮啊，这个水非常好。这个水的味道我跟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我喜欢喝？因为我刚才说了，洋葱辣眼睛、辣喉咙，哎呀，什么一堆都不好。因为洋葱水煮熟了以后，没有辣味，只有甜味，甘甜鲜美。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希望我们经常煮点洋葱水，健康又美丽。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